Hello， 我们是 Boy Story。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酷狗说唱会。今晚我们一起边聊边唱吧。我是今晚的特别 MC 子豪。大家好，我也是今晚的另一个 MC 兴隆。哎，我们好像是第一次在自己的节目当中主持吧？确实哈。感觉要是我们主持的话，会不会这个直播结束不了？确实。下了吧，来等我一会儿。哎，我们到点了，拜拜，拜拜。准备跳舞了，咱们就，然后这边就是在那儿。弹幕告诉我们是刚学，但是做完这次应该是唱歌。我其实对下面这个环节比较感兴趣，从安静顺便。好，虽然王总我是，但是我们随着成长，答案也有变化啊。就比如说，我觉得我最近变成最帅了啊，对的，大家可以通过弹幕告诉我们。哦，这是这个。好在呢。哇，这个静电玩很爽，这证明什么？这证明我天生带电。这是第一个。刚才定好点吗？这位 boss， 在这里的是哪位 boss？ 做粉丝的位置，让粉丝没地方住。没有，一位。这位 boss 是谁？笑死！这位 boss 是谁？根本猜不到。这位 boss 是谁？儿子们，节奏方面是。不是不在意，只是每天忙到让我没时间理你脑袋。呀呀呀呀 ，We got no time。呀呀呀呀 ，We got no time。呀呀呀呀 ，We got no time。谁唱的？谁跟得上？唱完这一趴以后，我刚开始开始我学习，是吧？剩下的状态。哎呦！别别没时间看到你的心情转转，看你才会的才会别人都不顾。想把姿态放肆些，憋不住我的病，不在乎他人目光，来对你口淡，做个自我标榜，都是内在，绝不做个抵挡。人生都是独一无二，我的世界有个英文节奏，别的图画。I know I'm confident, oh yeah yeah yeah， 就拿我去比较，这差距没必要。Let's go， hey hey hey，oh yeah。今天我有一些疲惫，无力的感觉让自己变得好像没了趣味。嘿，记得你说过坚持别。